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欢迎透过外来电视网收看中华职棒35年味全龙队全主场例行赛事的现场直播。今天是7月10号星期三，要为各位送上的是联盟编号第194场味全龙在主场迎战统一 7-11 师的赛事，也是双方二连战的第2场比赛。来看一下目前中职下半季的战绩，那中信兄弟跟富邦悍将目前都是3胜1败。富邦在下半季开季冲得不错，而且7月12号他们迎来张玉成的一个初登场，那预计会是跟统一师的比赛，值得期待。来看一下今天统一师的先发打序，第1棒左外野手邱志成，2棒专野手陈杰宪，3棒一垒手陈庸基，4棒右外手林安可，5棒是三垒手陈崇廷，6棒指定打击胡金龙，7棒游击手陈胜平，8棒捕手林黛安，9棒是二垒手许哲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龙队的先发守备阵容，先发投手是王维忠，那今天的捕手是吉利吉拉巩冠，一垒手是马斯格斯克马斯格斯，二垒手是李凯威，游击手刘俊伟，三垒手是刘基宏，左外野手张佑嘉，中外野手郭天信。那今天右外野手比较特别哦，是拿莫一样。那今天龙队推派的投手是王维忠，要来做他个人下半季的第一次的登板，这个内角球打到了中间方向，在郭天信的管区，他完成了接杀，一人出局，但是成绩反是变好。这球打到了反方向，游击没有拦截住啊。刘俊伟滑下去，但是球从他的手套碰触之后穿了出去。外角球，主审没有给哦，看起来是个坏球，所以是一个四外球保送哦。那二垒这边就是陈杰宪直接被挤上了二垒垒包。这一球打到右半边，中右外野方向，中外野手往后退，追不到了。球在警戒区前方落地，形成了一支安打。统一师队又要先取分了。陈杰宪回来得分，原本在一垒上的跑者绕过三垒之后，陈庸基也要回来滑进来，没有问题啊。这一支二垒安打带着2分打点，统一师先持得点，先拿到。这球点成了左半边的弹跳，哇 ，Gilly 也来不及处理啊。陈崇廷点出了一支内野安打。这球挤到了右半边，越过李凯威的管区，又是一支安打。林安可要回来得分，陈崇廷推进到二垒哦，这支安打带着1分打点，统一师3-0领先味全龙。抓第一球中间方向的飞球，又是一支安打，师队连续4支安打。陈崇廷停在三垒，现在一人出局满垒的局面。这个滑球掉到了好球袋里面，右半边的高飞球拿莫完成了接杀，三垒上跑者假跑了几步，最后停了下来，距离不太够哦，两人出局仍然是满垒。这个内角球拉到左半边穿出去，形成了安打。三垒上的陈崇廷回来得分，二垒上的跑者也要回来吗？来不及，被触杀在本垒之前的是胡金龙。那左外野手张佑嘉的一个回传球是来得及杀掉了胡金龙，也让这个半局第3出局数出现。不过师队在这个半局是攻下了4分，靠着6支安打，先4-0领先味全龙。今天师队推派的先发投手是土头郭俊霖。外角球打到了反方向，穿出去。天哥在下半季的状况不错，倒是来了一个曲球，结果刘俊伟没有出棒，被3胜一人出局。这球拉到右半边，打穿了一二垒间的防线，这是一支安打。这球拉到左半边，在三垒侧，陈崇廷传往二垒，二垒再往一垒送，是一个标准的5-4-3 double play。这个半局龙队得点先的机会又没有把握住，一局打完师队4-0领先。满球数的对决球是一个坏球，偏低的变化球滑球要做引诱，但陈杰宪是能选掉的。跑者起跑，吉利传来不及，这是一个盗垒成功。捞到了左半边强劲的飞球，最后在空档落地形成了安打，师队又要得分了。二垒上的陈杰宪现在要回来得分，陈庸基的二垒安打1分打点，现在师队是5-0的领先。我还是太甜了，位置进的角度。外角球出棒，切到球的下缘没有击好，左半边的冲天炮。刘基宏在三垒侧附近完成了接杀。变化球反方向的平飞，最后被右外手拿莫一样接杀，三人出局。或这半局师队靠着陈庸基的二垒安打1分打点再添1分。目前是5-0领先味全龙，两好一坏。这球打成了反方向的球室界内，考验三垒手陈崇廷的传球，两个慢斗，最后一垒手潘金凯没有接到。外角的滑球打者出棒，遭到3振，主审直接裁定。哇，速球压制啊，刘基宏
这三个好球全部都是对速球的挥空，遭到了三振。外交的滑球做引诱，拿莫遭到了三振。这个半局三个出局数，郭俊麟都是用三振抓到，他已经投出了四 K。两局打完，统一师目前5-0领先魏全龙。这个受伤之前击球状况都很好。哇，一垒手 Maskoska 直接拦截住了强劲的平飞球，两人出局。小黑很闷哦。打得好，但是守得更精彩。Maskoska 上来一军之后，真的攻防两端都精彩。还是丢出了保送。不想看到的情况，王维忠还是发生了。那潘杰凯也可以接替陈永基一垒的防守，就拉到右半边，二垒手正面，李海威拿球之后传往一垒，完成了刺杀。这个半局狮队留下一个垒包的残垒，没有得分，这比数仍然是5-0，狮队暂时领先。投的比较辛苦一点，哇，这球打到了中间方向，在承接线的面前落地，形成了安打。又是第一球，不过还好有形成安打啦。打成了左侧的弹跳球，游击手拦截住之后，陈胜平传往一垒，哇 ，nice play， 这个守备动作非常高级的。三人出局，这个半局龙队留下一个垒包的残垒，五局打完，目前统一师5-0领先魏全龙。接着龙队换上的是李超来接替投球，外角的变化球打成了中间软弱滚地球，游击手拦截之后，刘俊威传往一垒传偏了，林丹因此可以上到一垒，打成了反方向的飞球。被右外手拿莫接杀，是有完成出局的哦，是在要转手的时候吊球。对，这也让他重新思考，就是说不一定要有非常非常顶级的球速。游击手刘俊伟接杀了这个冲天炮，三人出局，狮队留下一个垒包的残垒，这个半局没有得分，目前5-0狮队领先。那龙队更换投手，换上的是年轻的吴俊毅来接替投球。这球打成了反向的强劲平飞球，胡金龙今天单场三安打的猛打赏。这一球捞到了右半边，仰角比较高，拿莫掌握住之后完成了接杀，一人出局。这个内角球打成了左半边，穿越安打出现了，是对单局的第二支安打，一人出局一二垒。有人，这球打成了右半边的高飞球，又是掉到中间的滑球，拿莫完成了接杀。两人出局，跑者停留在一二垒。这球打成反方向的平飞球，形成了一支安打。二垒上的胡金龙绕过三垒之后要被抠回来，小黑邱志成的安打带有一分打点，现在统一师6-0领先魏全龙。小黑今天总算哦，打把球打到没有人的地方去了。那刚佑明在处理的时候，哦角度也比较刁钻呐、啊，不如。打了右半边，马斯格斯拦截住自裁垒包，这个半局结束。不过狮队是靠着单局的三支安打攻下一分，目前6-0领先魏全龙。拉到左半边弹跳，游击手没能拦截住哦，打得蛮强劲的一个弹跳球。拿破今天单场3-2，6.1局的内容。这球超成了中间方向的小飞球落地，形成了安打。终于又出现一次连打了。外交的速球打者挥空，遭到了三振。今天郭俊麟投出的第5K， 结果击出双杀打，拉回来在一垒侧，一垒手传往二垒完成了封杀。这个半局龙队虽然有垒包上两名跑者，但是仍然没有得分。八局打完，狮队6-0领先，郭俊麟仍然没有失分。魏全龙队更换投手，林凯威连续2天出赛，去年在龙队也有担任终结者。这球打成反方向的平飞球，落地形成了安打。潘杰凯绕过一垒之后，继续往二垒冲，回传球回来来不及哦，这是一支二垒安打。切到球的下缘没有击好，本垒板后方的冲天炮全浩伟有守备的机会，他完成了接杀，一人出局，打成了中间方向的滚地球，游击手扑下来，史翔宇至少先挡下一分了。内野安打，这个滑球被敲到中间方向，哇，胡金龙今天厉害了，单场 T G 啊，四支安打。那这一支安打又带着一分打点，胡金龙今天单场4安打2打点，剩下的替补阵容只剩下林奕泉跟陈崇宇而已。是，右半边的冲天炮，最后是二垒手李凯威完成接杀。哇，外角球打到了中右外野方向蛮深远的位置，最后被右外野手没有接到，拿莫一样没有接到，球漏到后面去。哇，这样子的话，狮队又要再添分数了。这一棒林丹清空垒包上的两名跑者，狮队目前再添2分回来，目前9-0，有点在屠杀战场了。又是2个坏球，
这球打成了投手前方的弹跳，林凯威自己拦截住，传往一垒，完成了刺杀，这个半局结束。不过这个半局狮队再下三城，目前9-0领先味全龙。郭俊麟过去在中职一军生涯从来没有投满7局的先发内容，但他今天不止投满7局，投完了8局，现在要来拼9局的完投完封。这个内角的速球没有进到好球带，四坏球保送，比赛中接替 Gilly 的蹲捕，拿到左半边，强劲的安打出现了。现在龙队无人出局，攻占1、2垒，拿到右半边，一垒手拦截住，传给游击手，游击手再往一垒传，是个 double play。杰成话才说完，结果竟然是一支双杀打。啊，原本二垒上的跑者来到3垒，现在两人出局。林志胜内野滚地球出现，三垒手拿球之后传往一垒，完成了刺杀。郭俊麟完成了中职35年第一个本土投手能够完成完投完封的记录啊！9局无失分，只被龙队打出7支安打，这也是郭俊麟生涯第一场的完投就是完封胜。那这场比赛龙队彻底的被他压制，那龙队也在这2场比赛啊都吞下了败仗。那狮队呢，则是在上个周末大巨蛋3连败之后，在这个系列赛取得了一个2连胜。那也要恭喜郭俊麟啊，今天的表现真的没话说，单场 MVP 应该也是他。